人心去去弯弯水，世路重重叠叠山，好事总得善人做，哪有凡人做神仙。天也不早了，人也不少了，鸡也不叫了，狗也不咬了，紧打家伙当不了唱，烧热的锅台当不了炕，咱们又开书了哈。你还别说，这连着好几期啊，都是我一个人在这儿说，尤其在家里边说书啊，觉着很轻松。但是我也是非常想念现场的观众，没有你们起哄啊，我老觉着闹不起来。不过呢，这是各有利弊啊。今天咱们这书叫什么名字呢？可这好了，正能量啊！你要记住这个书名，叫《但行好事》。有人说听这名儿怎么这么熟呢？哎，对了，以前我老说这个，我一说呢，八个字儿，但行好事，莫问前程。那么咱们这个书呢，就叫《但行好事》，啊。故事发生在什么时候呢？明朝弘治年间，发生在江苏太仓州，这个地名叫太仓，它不是一般的仓，太仓了啊！江苏太仓州，我们的男一号故事的主人公是太仓州衙门的刑房书吏，这人姓顾，叫顾芳，芳草的芳，30来岁，人非常的好，忠厚善良热心肠。这个过去来说呀，身在宫门内必定好修行，尤其人家说这个六扇门里啊，所谓的六扇门指的就是衙门啊，衙门口是六扇门啊，在这里边上班的人呢，要想修行，想做好事，这个是非常容易的。在这里边呢，天长日久了，尤其封建社会的衙门呢，难免啊，人们都有这样或者那样的毛病。但是顾芳这个人没有，秉性纯真，特别的善良，犯法的不做，犯物的不吃，这个心放得非常的正。在衙门里边找这么一个主不容易，他经常啊要各处公干去，这个玩意儿他太仓州地儿也大，他不能老在衙门里待着，有的时候有些个公文呢，他需要亲自去跑一跑，哎，这其中就不可避免的要出城。那个年头啊，这个城啊跟现在不一样啊，城来说有城门，而且最要紧的呢，每天必须要关城门。问题就来了，如果说顾芳出城公干，事儿办完了打算再回来，就未必回得来，城门关了，那怎么办呢？就得找这么一个地儿借宿。一般来说呢，像这种差人呐、刑房书吏都是住店，但是呢顾芳是常年跑外，他有这么一个落脚点儿啊，不住店儿，他有一好朋友，谁呢？就在城门外边有这么一家三口，本家是烙大饼的，老两口带着一闺女，这老头啊得有个50来岁，闺女没多大，17、18，哎，加上自己的老伴，三口人过日子。这烙饼这老头啊姓姜，叫姜荣，荣华的荣啊，姓姜，他烙饼烙得好，10里8乡，你别看别人也烙饼，没有他烙得好，这个饼烙的又有层儿，你说那个酥，你说那个皮儿，不管是家常饼还是葱花饼还是油酥饼还是什么，这到他手里边那个面呢，那就是有了精神一样，烙得好。他家里边祖传的，打他爷爷那辈儿就烙饼，烙饼世家，大伙儿都爱吃，他经常了自己跟着烙饼，列位，不是我吹呀，你们尝尝啊，你们看看别人那个饼，往嘴里一嚼，加上上下嘴唇，加上这饼，一共是3层，你瞧我这个，我这饼啊，这撕开你看，10多层，这是真是回烙饼啊。
哎，可惜了，可惜我就是个烙饼的呀。就有那朋友跟他开玩笑，怎么着，烙饼烙那么好，还不知足吗？嗯，还可惜你是个烙饼的，难道说你还有什么大的愿望吗？姜蓉也乐，嗯，那是，人往高处走，水往低处流，谁都希望好啊。当了县官，憋着当知府，对吧？那我们这个烙饼的也是有自己的愿望的啊，但愿我能实现。朋友们就乐，哎，姜蓉，你到底有什么愿望？哎，不能说，不能说，说破了就不灵了。哎呀，你能有什么愿望呢？哎，大伙儿一乐。所以说，时间长了呢，顾芳跟他是朋友，哎，爱吃他烙着饼，有时候经常的出城公干，回来之后晚了，也不住店，就奔江家来。江家也不拿他当外人，特意的收拾出一间屋子来，给他准备一套铺盖，啊，他也回不去了，就上这儿来。姜蓉给烙饼炒俩菜，喝点酒，这一聊天，哎，一睡觉。天亮开城门，再进太仓州。所以说他一晃啊，他跟这烙饼的这姜蓉啊关系很好啊，有这么三四年的交情。这一天清晨起来，姜蓉这收拾东西准备和面，这要忙活着，闺女呢拿笤帚跟这扫地，老太太收拾屋子，准备一会儿啊把火捅开了烙饼做生意。就这会儿功夫，就听外边脚步声音很乱，这一抬头来了十多个公差，一个个凶眉立目，拿着铁链子来了。哎哎哎哎哎，姜蓉吓一跳，啊，几位头，您这个站叫什么名字啊？我叫姜蓉。哦，叫姜蓉啊，干嘛的呀？烙饼的。都烙什么饼啊？什么饼都烙，葱花饼啊，油酥的，椒盐的，芝麻的，家常大饼都烙。站好。你再想想啊，你还干过别的没有？我没有，我就一直是烙饼。你好好想想。我好好想也烙饼啊，啊，我们家是家传的，从我爸爸到我爷爷，我们家都是烙饼的。你就没打算干点别的吗？是，几位爷，我倒是有一个想法，有我的愿望，但是我不能说，说出来就怕不灵了。呵，今天就灵了，哈哈哈哈！锁上，哗楞嘎嘣，大铁链子往脖子上一套，姜蓉害怕了。哎呀，几位呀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老太太也出来了，姑娘也出来，您几位怎么了？那得问他自己个儿，我们哪知道去啊？这回你算是混整了啊！这个跟我们衙门口打官司吧？别，我没有为非作歹的事，那是你的事儿。见老爷说去，跟我们说没用。正乱着呢，又打这边，顾芳来了，啊！哎，哥几个，顾芳过来了，这一瞧呢，都认识。有话，顾爷。怎么您来了？哎，几位，别着急，怎么了？这个公事，老爷让带他啊。这个姜蓉就是他。哦，是这样，他跟我是朋友，是哥们儿啊。这个人很老实啊，特别好。这个不可能为非作歹，您几位啊，多容情一二。哦，顾爷，跟您是朋友。跟您是朋友，这个咱们好说。哎，该关照，咱们都是自己人啊，咱们都是一墨子的啊。但是老爷说得带也得带，这会儿把他卖了没法交代。我知道，不要紧啊，您把铁链子先摘了。我跟他说，哦，好嘞，给他解开。那都是衙门口的自己人嘛，啊，这过来一开锁，把链子摘了啊。那个，您没事吧？姜蓉眼泪都下来了。姑爷，我都快吓死了，我能没事吗？我不知道我犯什么，我没干坏事。你别担心，都有我呢啊。
待会儿我跟你去，好不好？踏踏实，我害怕，别哭，没事。哥几个，咱们走，好不好？我跟着一块儿，啊，这事儿有我呢。哎，那成那成，看顾爷的面子，这事儿好说啊。江荣，走，跟着走啊，别闹，别哭，没事儿，啊，走走走走。这回过头来，又安慰老太太，安慰姑娘啊，别害怕，不要紧的。屡屡行行，这一行人就来在了太仓州的衙门。来到这儿呢，天就晚了。找一班房，您呐，跟这儿先忍一宿，也别上别处去了啊。来给倒点热水，给买吃的。我吃不下去，你吃不下去你也得吃，你踏实住了啊，都有我呢。哥几个替我照顾点，这是咱们朋友啊。哦，好嘞，好嘞，好嘞。小伙计们跟这照顾着，顾芳奔后边找大人。太仓州这个知州啊，正看案卷了，啊，坐在屋里边，听到门口有人喊：“回事，进来吧。”哎，一挑帘笼，顾芳进来了，参见大人。顾芳啊，是。天都晚了，你干嘛来了？是这样的，文廷大人命人去带人犯，叫江荣。这个人是我的朋友，忠厚老实，请大人问的时候呢，您网开一面啊，不要过分的恐吓于他，下力多嘴啊，老爷您开恩。客气客气。哦，大人听完了眉头一皱，叫什么？叫江荣。嗯，行，我心里有数了，你去吧。谢大人。顾芳出去了，老爷心里边不痛快。你明目张胆的讲人情了，这些年在太仓州的衙门，顾芳没给人讲过情，都说你忠厚善良，今天竟然说的这么直白，那不用人说，你这是拿人钱了。明天升堂审案，我得看一看，看看这个江荣到底怎么回事啊？为什么要带江荣呢？就因为最近拿获了一批江洋大盗，这个大盗的头咬出来了。我们这些年所有偷来的、抢来的黄金万两都藏在江荣这儿，他是窝主。所以说老爷命人去带江荣。这今天晚上又把案卷看了一遍，心说明日上堂我得看一看什么样的人吃了雄心豹胆竟然敢窝赃啊，等着吧。转过天来清晨起来，顾芳先上班房，头天晚上给安排的被窝褥子呀，啊，让烙大饼的江荣跟着踏踏实实的睡一觉。睡得怎么样？不怎么样啊，睡不踏实啊，一会儿眯瞪一会儿醒，这等着打官司。你别害怕，不要紧的啊，早饭我都给你准备，来吃吧。这吃着喝着吃不下去，叨了两口就撂下了啊。一会儿上公堂有我呢啊，你踏实住了吧。堂上就准备一切，功夫不大，太仓州的知州转屏风入座。那么顾芳呢，他是刑房的书吏，也得在堂上。还没等大老爷说呢啊，他又特意的说了一句：“大老爷，待会儿审问江荣一案啊，请大人仔细的问来。”大人心里边就别扭，你有完没完？嗯，竟然在公堂上明目张胆的问，敢说这个话。大人一回头，顾芳，他给了你多少钱？嗯，你竟然在公堂上给人犯讲情。启禀大人，卑职没有受贿之心，而且知法犯法，罪加一等。只不过我了解他啊，请大人明察。好了，我知道了，是，谢大人。来呀，带江荣，带江荣。这底下一大帮人跟着喊，倒不是为了吓唬你，这是老爷的堂威呀！啊，由打门外头把烙大饼的江荣带上来了，来到堂上，跪跪跪跪，让他跪。哎，这个江荣很听话，不是跪，是趴那儿了。
骨头都酥了。一个烙大饼的老头，他哪见过这世面，趴在那儿浑身哆嗦。两旁边的差人县王启周跪着跪着，不是趴那儿啊，哎，是我这浑身都软了，跪跪跪好跪好跪好，启明大人，犯人当面。嗯，抬头，哎，江荣一抬头，大人看了看，你叫江荣啊？哎，跟您说，我叫江荣啊。你是做什么生意的？我是烙大饼的。哦，烙饼的。是，家里有没有黄金万两啊？嘿嘿嘿，大老爷，借您吉言哈，我倒愿意有，我都没见过啊。我们家，我跟您这么说，就是前些年吃饭的时候啊，都吃黄金塔，只不过这两年呢，算是好点了，不吃黄金塔了。您说那黄金万两，我没见过。大人没听明白，黄金塔是什么呀？什么叫黄金塔？老爷跟您回，就是棒子面的窝头啊，那叫黄金塔。哪儿见过黄金呢？啊？哦，我问问你啊，你做过什么为非作歹的事情吗？跟大人您回，我从来是不敢呢，我胆小如饼啊。怎么胆小如饼啊？我跟您说，是祖传好几辈儿就是烙大饼的啊。那个饼那个面团在我手里边，怎么捏怎么擀全行。我跟那个面团是一样的，我软乎极了，我不敢干坏事啊。哦，你不敢干坏事啊？行，刚才古方给你讲人情了，你们两个人私交不错呀。跟大人您回，顾爷跟我是好朋友，他每次出城公干回来时候都住在我那儿啊，我跟他一块聊天，我们俩很对脾气啊。哦，这次打官司你有没有给他钱呢？买动他替你讲人情？哎呀，大老爷冤枉啊，您要这么问，您还不如杀了我呢。我跟您这么说，他之前每次出城公干住在我那儿，吃饼给饼钱啊，借宿给房钱，我不要。我说朋友，他说这不行，公事公办，他可是个好人呐啊。而且这回这事儿，说句实在话，是人家主动要帮着我的，还一劲安慰我，我们之间没有这个钱的事儿。老爷您大老爷您多恩典吧，多恩典吧。哦，好。这一回头，在老爷公案旁边啊，站着一个差人。老爷一点手，你过来。是，大人。你跟江荣把衣服换一下。哦，是。这差人就脱啊，把自己的衣服脱了，帽子摘了。有人把江荣架起来，换。不是，我换，你穿他那身，我不敢让你穿就穿。把老头这身衣裳扒下来，俩人换一下。换完之后呢，哎，给他是头戴大帽身穿青，不是衙役就是兵啊。大人一指江荣，来，站在我这案子旁边。哎好，您就站在这儿，这手啊扶着案子边直哆嗦。大人说，你别哆嗦，不是我害怕，你站着你别说话啊。告诉那个差人，你穿好了吧。这个差人把这个江荣这身衣服全穿好了，来，你跪那儿，他往那儿一跪，大人这才吩咐一声：“来，在江洋大道。”功夫不大，由打底下来了七八个江洋大盗，往堂上一走，一个个撇着大嘴，呵，笑么丝儿的啊，根本就不害怕。带上堂来，往这一跪，给大人磕头，给大人请安。大人一瞧啊，这几个人这脸这状态，油嘴滑舌，就知道不是好人。尔等俱是江洋大盗，我来问你们，哪一个是为首之人？就是你们谁是那土匪头啊？正当中跪这个，啊，大高个，四方大脸，嘿嘿，大爷，我就是，他们都是我的弟兄，
哦，你好大的胆子！哎，大老爷，胆小闹不到这儿来哟。好，我来问你，你们这些年打家劫舍有多少东西啊？有多少金银珠宝啊？哎，我们这个钱呐，来了就花，来了就花，但是呢，那整金子我们也存起来，算了算，大概有黄金万两啊。你这黄金万两都存在谁那儿了？存在城门外边烙大饼的江荣那儿了。他一个烙大饼的，他怎么跟你们混在一起呢？哎呀，大老爷，这您就外行了呀。他这个烙饼是掩护，他是我们的实际上的老大哥，我们全听他的。每次不管是杀了人了、放了火了、抢了东西，哎，只要是真金白银都得送他那儿去。这些年大概算了算，多了不敢说，黄金万两得有。哦，大老爷点了点头啊，黄金万两可是不少啊。你呀来呀看，拿手一指，底下跪着这个假江荣啊，这差人装扮的，他就是烙饼的江荣，你看是他不是？哦，我看看。这土匪头一回头，哎嘿，大老爷，就是他，他就是江荣，烙饼的万两黄金都藏了他那儿了，杀人放火都是他的主意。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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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太仓周知周乐了，你们可不能冤枉好人呐！你仔细再看一看，我甭看就是他啊，碾成了骨头我也认识他那个粉儿啊！没错，他就是烙饼的江荣。大人拿手一指，世界之上同名同姓之人甚多，人命关天，不能瞎说。你往这儿看。一指这个真江荣啊，站在旁边穿得跟差人一样，站着直哆嗦。大老爷一指，他也叫江荣，你看看他是不是你们那合伙的呀？土匪头一看，哎，不是不是不是，你看这哥们儿啊，年轻有为，一表人才，这以后人家还有一不好运呢。哎，他不是不是不是。大人乐了，哈哈哈哈哈哈，大胆的狗才呀！啊，你们这是分明受了别人的唆使，真真岂有此理！他才是烙饼的江荣，那是老爷我的差人，你瞪着眼说瞎话来呀！这一干人犯扯下去，重则死时，定轴收监。差人们过来如狼似虎，来着各位，走走走，下去下去，这边挨打来。摁在堂下，噼着啪着噼着啪嚓，这顿打呀，吩咐堂上真假江荣来把衣服换了，衣服换回来，烙饼的江荣跪在这儿委屈的都不行了，大老爷您看如何？大人点点头，看起来你是有仇人呐，这是买通了他们。我问问你，谁会干这种事情？你有没有仇人呢？跟老爷我说说。大老爷，我觉得就别问了。怎么别问了呢？我是这么想的啊，这个因为咱也没逮着人家啊，也不知道到底是谁花这个钱买通的这些个江洋大盗冤枉于我，但是呢，人家恨我肯定是我做的不对，我如果一说出来，大老爷您把他再拿来之后或打或杀，这个东西冤家易解不易结呀！啊，老爷这事儿就算了吧！啊，这些个这强盗您该怎么处理怎么处理，我这个没事我就得了。哈哈哈哈，果然是一个老实人呢、啊！是是是，我是个老实人，我都快吓死了。来吧，叫他拒绝啊！下堂去吧。回去好好过你的日子，谢大人，愿大人恭候万代呀！磕头，这磕完头，
往外走。这一出来呢，顾芳就跟出来了。行嘞行嘞行嘞，呵，太好了，这就行了，踏实住了吧，啊，一天云才散。老饼子江荣一转身跪下了，顾爷，我怎么谢您啊？我说实在，要没有您我就算是完了呀，啊，我真的，我这条命就扔在这儿了，我这个大恩大德无以为报。你别说这话，咱们自己的哥们儿，自己的好朋友啊，没事没事没事，送您回去吧。啊，别别别，不用了，我自个儿能回去啊。您哪天得功夫您串门去，咱们再细说。哎哎哎，老头回去了，昨天来的，今天回家。一到家，老太太跟闺女这儿等着呢，一家三口抱头痛哭，这就算不幸中的万幸。擦擦脸，坐在这儿喝口水，就说这事儿怎么处理的。就这一讲，上个堂去，人家顾芳怎么求的情，老爷怎么出的主意，到最后无罪释放。哎呦喂，老太太呀，一劲儿的呀，双手合十啊，老天爷爷，这事儿多亏了人家顾先生，要没有人家咱们就完了，可不吗？你最起码来说把老头拿到那儿去，得拿问在监呢，不能让你在班房睡觉，到那儿一进门得先挨顿打，打完之后在这个南监里边其他的犯人也得打你，这个岁数连着挨几天，而且这案子呢就没个头了，当玩两年三年，而且他这个状态未必熬得到两三年，也许就死在里头了。老头一死了呢，剩着娘俩家破人亡，这日子就没法过，所以等于是人家救了一条命。哎呦，一家三口真是千恩万谢。当天傍晚，顾芳又来了，出城啊，来看看江荣，买的点心，买的水果，买的酒，拿着进来了。怎么样了？歇过来了吗？哎呦哎呦哎呦，嚯，这个顾爷您来了，我看看你来了，买点点心，买点水果，给您压压惊。哎呀，你怎么还给我买东西？我应该看您去。坐坐坐，快坐快坐，没这么些事儿。我们这个一家三口真是，我都不知怎么谢您了。要没有您，我们这日子就算完了啊。哎呀，顾大爷，您是我们家救命的活菩萨。可别这么说，可别这么说啊，挺好，而且确实你也没有为非作歹的。老话说的对，心里没病不怕冷年高，是不是？没事没事，好好歇着啊，什么事都没有。说完了呢，顾芳就走了。晚上吃完饭睡觉的时候，这老两口子在屋里边就聊天，姑娘单独有一间房，老两口聊天，老头跟这儿，哎呀，老婆子啊，咱们捡条命啊。是啊，可不捡条命吗？天下怎么有这么好的人呢？嗯，您说顾大爷。是啊，顾芳真是好人，咱们应该报答报答人家。啊，那你说咱怎么报答人？是，打刚才我就琢磨，你说咱买东西，买什么东西人家能稀罕呢？何况咱家也确实没有什么啊，我就是一个烙饼的，什么都没有。我倒是有一想法啊，有一个愿望，我到现在我那愿望也没实现。哎，老头子，到底你什么愿望？你这跟我说了半辈子你也没告诉我。嗨，我这么一说你也甭问，我就说人都希望好，我也希望好，希望我有一个大的愿望实现。现在别说实现，今儿差点命都没了啊！我现在就想怎么谢谢人家顾大爷。那你说吧，啊，反正买东西是不行。我想来想去有一个主意，我想跟你合计合计啊。啊，你说吧。哎呀，咱们这闺女啊也不小了。说句实在话，我是真疼她，但现在姑娘这个十六七了，身大袖长，也不能老留在家里边，一直啊想给她找一好人家，但是你说哪有好人家啊？是不是？特别有钱有势的呢，人家未必瞧得上咱们家，这烙大饼的孩子。
可是你说又差一点了吧，我又舍不得啊，不愿意把闺女送过去受罪。我今天想了又想，咱们不行把闺女咱们就送给人家顾的也得了。啊，顾的也有媳妇儿啊。啊，我知道有媳妇儿，咱们就让他收个偏房吧。啊，因为那个年头封建社会啊，男的三妻四妾是很正常的事情啊。不行，把闺女给他做个偏房，他这个人是个正人君子。嗯，这样的话，一个是咱们也算报了恩了，再有一个呢，闺女也算找一个好主。老婆子，你说行吗？行啊啊，我也是琢磨这个事儿，对闺女来说是好事，就是不知道孩子乐意不乐意。明儿问问吧，他要是乐意更好，他不乐意啊，咱们会再想别的主意。行，转过天来啊，吃早饭聊闲天儿，说来说去，老两口子对视一眼，说吧说吧。闺女啊，爹您什么事儿？我跟你妈商量了一下啊，这个你也老大不小的了啊，老在家里也不是事儿，准备给你找个人家，这个人家呢你还认识，就是顾大爷顾芳。人家对咱有救命之恩，我跟你娘也是无以为报啊，想来想去呢，就想把你呀、给人家。人家顾大爷呢，家里有媳妇儿，你也知道，顾了奶奶啊，说人很好，想让你给人家做一个偏房。当然了，这是爹妈的主意，同意不同意的呢，还得看你。你要说乐意呢，那为最好；你要说不愿意呢，爹妈也不强求你。姑娘听完了，点点头。我听您的啊，爹，这个顾大爷人非常的好，咱们这些年所接触的人里边没有比他更君子的了，这个人是真疼人，我相信我要去的话，人家家里也不会对我不好，又何况咱们又能报恩啊，爹娘，我愿意我愿意，那什么，您看着办吧。哎，好孩子好孩子，我闺女是真听话呀。行了，要这么一说呀，爹就同意了啊，就商量好了啊。过了没几天呢，顾芳就来了，出城公干，晚上就住在这儿了。吃晚饭的时候，江荣就聊天儿，顾大爷，哎，你说你这人怎么那么好呢？顾芳乐了，我有什么好的呀？啊，不是。热心肠，人很善良，尤其是您这个人，人性品性难得这么正。顾芳摆摆手，哎，您过奖了，我其实啊，所作所为无外乎是规矩两个字啊，可能你们觉得我如何如何，但是我做的是应该的呀，人不就应该这样做吗？不值当了您这么夸我。哎，挺好，我们没见过您这么好的了啊！我就说我就是一个烙饼子就完了，真的，我要有一天实现了我的愿望，那我得加倍的对您好。你老说这个，我认识你，你说你有一个愿望，真格的，这个您到底有什么愿望啊？哎，不能说，说了就不灵了啊！反正我，就人都有一想法呗，我有一想法，嗨，就这么一说一乐的事儿。我想跟您说个正事儿啊，顾大爷，您说什么事儿？有什么事我能给您帮忙的？不是帮忙，这个事儿倒简单，只要您一点头这就成了啊。那您说吧。哎，那个，哎，这回这事儿啊，您救了我，您也救了我一家子，我也是实在没有什么可报答的。我跟老婆子合计了一下，买东西呢也拿不出手去，别的呢
也实在是不像话。最后我们老两口子这么商量着，打算把我那闺女给您做一偏房。顾大爷，您千千万万您得同意。哎，这可使不得。顾芳连连的摆手，不行不行，要那样的话我不就成了趁人之危了吗？这不行，又何况我家中有妻室，我们两口子过得非常的好啊。哎呀，这个事儿万万使不得，以后给闺女找一个好人家啊。而且你看爱娘这个模样，这姑娘的爱娘，爱娘这模样啊，这个状态非常的好，一定会找着一个合适的丈夫啊！我可不能耽误他，我不能不能。哎呀，你看，哎呀，咱不说了。你要这么说，我走了。哎，好好好。当天就没说什么。转过天起来，顾芳又去公干。这一家三口聚了一块儿商量这事儿，人家不要啊，嗯，人家不要，这怎么办呢？老太太说，她是不是嫌咱们孩子不好看呢？姑娘臊的脸都红了，老头说：“不是不是，你看我闺女多好看啊，他就说明这个人呐，真是个正人君子，人家说话说的对，说我要是答应的话，这算趁人之危，但咱们是发自肺腑的愿意把闺女给他呀。”老太太说：“那怎么办呢？咱们这样啊，愣往家里送，送到家去，他就不能不同意了。”找这么一天，闺女捯饬的干干净净、漂漂亮亮的，咱们弄个轿子，一家三口上人家串门去。我知道他们家住哪儿，咱们进城，到他家去做客。走的时候，咱老两口子走，把闺女留下，这不就得了吗？好不好？老太太说：“行，我听你的，不要愣给啊。”闺女，你同意吗？我听爹娘的。好家伙，这家人家啊，铁了心了要报恩的。过了几天，这天也没什么事儿，咱们就今儿吧，今儿日子不错。闺女换换衣裳，捯饬捯饬，化化妆，带上花，嘿，不能说月里嫦娥，最起码也是一等一的人才。提前呢雇了一乘小轿啊，闺女上了轿，老两口子准备齐了，又准备点点心，准备点水果，一家三口进城上顾芳家串门去。来到这儿呢，哎，赶巧了，人家老两口子都在啊，很热情。哎呦，一家三口快来吧啊，这儿进来。姑娘呢就跟顾的奶奶聊天，顾芳这媳妇很敞亮，说话也痛快啊，聊天。顾芳在这屋呢跟老两口子说闲话，喝点水啊什么的聊着啊。临走的时候呢，站起来，老头说：“今天我们是一家三口来的，顾大爷，明人不做暗事，跟您明说了，就是送闺女来的啊。我们俩走，就把孩子留在这儿了。您呢，也别客气了啊，踏踏实实的，以后咱们就是实在亲戚。”说完之后，老两口子扭头就跑走了。顾芳直跺脚：“哎呦，哪有这样的？您这个不行，快回来！”反正走远了。再到这屋一瞧呢，大奶奶跟爱娘俩人聊得挺开心啊，正说话呢，这一进屋喊自个儿媳妇儿：“你来一趟。”哎，媳妇儿出来了：“怎么着，大爷？”这老两口子实在是太客气了，太热情了，什么事儿啊？就把这事儿从头至尾说了一遍，说现如今啊，人家把闺女送来了，你看这怎么办呢？大奶奶乐了：“哈哈哈，那怕什么的呀？啊，你看咱们结婚这么些年了，是不是？这个男子汉大丈夫，三妻四妾的没事儿啊。我跟别人不一样，大爷您也别客气了，人家给您留下来的就把他留着。刚才我跟他聊会儿天，这孩子可好了啊，说话也好，长得又漂亮。”顾芳摆手：“这不行，这可不成啊。那个，你这样吧。”打扫出一间房子来啊，让他先住着，因为这会儿天也晚了啊，有什么事儿过两天再给他送回去吧。哦，那好那好啊，规制出一间房子来啊，让姑娘在那屋睡，大奶奶在这屋。这天晚上呢，
顾芳啊没上姑娘那屋去，在这屋呢。姑娘头天在这儿也不是那么回事啊，心说反正送来了就跟这儿吧。连着好几天顾芳啊有事儿就出去忙去没回来，每天白天就是大奶奶跟她姐儿俩这儿聊天做饭。一晃五六天顾芳回来了啊，问问怎么样啊，吃的住的都合适都习惯吗？那挺好的啊，也来好几天了，估计你也想你爹妈了，咱们呢啊回去看看你父母，哎，连大奶奶一块儿，这三口人就奔城外。来到这儿呢，老头老太太高兴，哎呦呵，太好了，哎呀，哎呦，这是人都齐了，快来吧快来吧。哎，进门来坐了会儿聊了会儿天，顾芳说，我呀有点事儿，我先去办事儿去，待会儿回来我再接我这太太来啊。他就走了。老太太挺高兴啊，把闺女叫边上来，怎么样闺女，对你好不好啊，啊在这儿过得习惯不习惯呢？姑娘满脸娇羞，娘啊，一直是我自己睡啊，怎么呢，他没去呀？是啊，人家一天到晚就是忙，回来呢也是跟大奶奶睡，没上我这屋来。大奶奶在那边听见了，哈哈，您呐别客气了，我们顾大爷说了，他不能趁人之危，今天来呢就是为了把姑娘送回来啊。大爷说了找个好人家，他可告诉了啊，要是再把姑娘送回去，他以后就不回家，你们可不能坑了我呀，剩我一人怎么办呢？哎呀，老两口子眼泪都快下来了，天下还有这样的人，这是个圣人。待会儿顾芳回来接着自己的媳妇儿回家了。事已至此，这一家三口也不能说别的了。晚上关上门，老两口子说，这怎么办呢，姑娘这抬出去，这等于是啊出去旅游去了，三五天回来了啊，倒是也没人知道干嘛去，接下来要实在不行的话，还是真得给孩子找个主了。怎么呢，十六七大姑娘了，身大袖长的，找什么样的，得找好点的啊，而且咱家这日子我也看出来，没钱不行，谁娶我闺女啊，得有钱，要不然我孩子过去受罪，这我受不了啊，我不愿意。派人找去呗，各处去问去吧，不那么合适。这一天早晨起来，姑娘上门口倒水去，这一倒水的功夫，一看对面来了一帮人，正当中有一位，身后呢跟着那么七八个随从。正当中这位有点意思，头上戴着宝蓝缎子的帽子，身上穿绛紫色的袍，看着显得那么有钱，但是颜色搭配极其的俗气，这张大脸呢就跟一张饼似的啊，大鼻子头，这一看就是爱喝酒，酒糟的鼻子啊，鼻子头通红，眼珠子挺大，但是白眼球多，黑眼球不丁点儿，什么样呢，就是鸭蛋上摁一黑豆，就这么寒碜啊。身边这帮人呢看出来啊，很捧很逢迎啊，这阵儿哎呀就无意中就看见倒水的这姑娘矮娘，哎呀太漂亮了，姑娘好看呢 啊好看的什么程度，这小脸蛋就像一个煮熟的鸡蛋，在房檐底下拿露水啊又打了一晚上啊，粉盒里又转了一个圈，哼，就那蛋清儿啊，就这个白里透红，就这个状态好看。这大爷看着看着，好家伙，舌头伸出半天，现拿手往回揉，这一回头，这是谁呀，怎么好看呢啊。书中代言这位是谁呢，这可是个有钱的人，扬州来的一个富商啊，耿大爷啊，到扬州一扫听他都知道老耿啊，耿大爷趁钱这回出来是上这儿啊做生意，闲着没事大伙儿该带您逛街散散心去，无意中瞧见了这儿，回去就问，给我问问这闺女是谁。有人说了，嗯，这是烙大饼的江荣的女儿江爱娘，许配人家了没有，没有，到现在没有啊，太棒了，你给我问问看她愿意不愿意跟我。
那就打发人去吧。来到这儿跟老两口子一说，扬州大富商耿大爷富可敌国，趁钱趁都海了呀，瞧上您闺女了，要娶您这闺女，您看行不行呢？哎呀，老两口子说扬州大富商是好事啊，啊，见一面吧。好，见一面吧。老头去见去，找一酒楼摆上一桌饭，江荣就来了。这一见面啊，这耿爹还挺客气，哦，哦，一躬到地，怎么呢？拿他当自己老丈人啊，一躬到地，哈哈哈哈，幸会幸会。老头挺客气，兄弟兄弟，快坐快坐，怎么呢？一看这岁数差不多呀，啊，坐在这儿吧，吃饭喝酒。老头直作压花子，为什么呢？太寒碜了，岁数又大，比自个儿小不了一岁半岁了，长得又不好看，我闺女要跟他，哎呀，旁边好多人就劝啊，这个岁数不叫什么事儿，而且来说呢，耿爹疼人呢，家里有钱呢。老头想了半天呢，要是这样的话呀，我就这么一个闺女跟这么一个人呢，我得要彩礼啊。那行，你要多少钱呢？老头心说，高高的要个价，给人要跑了得了，我要500两银子。万没想到话音刚落，500两银子拿出来了，给你。对人家来说，盐商啊，500两银子就不叫钱呢啊。拿完钱了，这没办法了，回来跟老太太一说，那怎么办呢啊，闺女也没办法，反正事到如今拿人钱了，那就听人家的吧。选个好日子，耿大爷派人来啊，接着自己的新媳妇儿一起就回了扬州了。这个花开两朵，各表一枝啊。回过头来呢，再说说顾芳。顾芳在衙门口这儿啊，到今年已经是第6年了。按说呀，不能待这么久，他应该是3年。就得转，啊，慢说他，包括地方官，包括什么，不让你在一个地方待太久，过去都是这样，这个官啊，比如在这个，哎，河北啊，什么保定，无论在哪儿，在这儿当县官，当3年之后，咵调到云南去了，云南又待3年，走奔新疆，新疆完事又回来啊，山西，为什么呢？就不让你在一个地方待得太久。培养你的势力，怕你在官场上啊有一些个贪污腐败的行为，包括这些个什么刑房书吏啊，啊什么底下这些个县整啊什么的，甭管是8品的9品的也是如此。但是由于之前顾芳在这个地方表现出众，所以说地方官舍不得让他走，这样的话他等于是留了一任啊，在此地待了6年，6年头上2任了。最近呢，他也调了，调哪儿去呢？进京了。呵，这回进京可不错，跟着谁呢？户部侍郎韩大人，在韩大人这儿做官。哎，收拾收拾东西，带着自己的媳妇儿归着好了，离了太仓州，进北京，到北京见韩大人。以后就是您的下属，韩大人非常的好啊。好，韩大人也是调到京城来时间不长，也是地方官进的京。跟顾芳说，说以前老听人说你了啊，今天没想到啊，你能跟我在一个衙门，非常好，是大人您多多的指教。哎，别客气别客气啊，天子脚下啊，跟在地方上是不一样的啊。咱们多加谨慎，忠心为主。是是是，大人您说的对。打这起呢，就在一个衙门口跟着韩大人。这天呢，韩大人特意的嘱咐顾芳，我要出去一趟啊，出去有点公干，你呢在这儿盯着点，然后有什么事呢替我照应点。是，大人您放心，有我呢。哎，大人就走了。顾芳跟这儿坐着，坐着坐着有点乏，你每天呢，公务繁忙，弄弄这个觉啊，睡得也不合适。
古方跟这坐着坐着犯困，迷迷糊糊的呀就睡着了啊。这觉睡得还不错，其实是想冲个盹儿，但是睡得还挺实在，而且迷迷糊糊还做了一个梦啊，跟这就梦见眼前呐祥云瑞彩，金光万道，紧跟着嚓一下子金光散尽，出了一条龙，这龙到眼前这么一晃，古方吓坏了，一激灵，哎呦，哦，啊，哎，南柯一梦，做了个梦，哎呀，揉揉眼睛啊，就这会儿功夫，就听了眼前这儿有人走过来了啊，环佩叮当，有声音，赶紧站起来了，这一瞧啊，跟前来这么六七个人，啊，偷眼观瞧，又坏了。我失礼了，怎么呢？夫人到了，啊，一帮丫鬟着，后边还跟着几个府里边的佣人，正当中簇拥着一位夫人，甭问呢，在这儿没有别人，这是韩大人的夫人，赶紧站起来往前来，一撩衣裳，跪下了，蜀吏古方，迎接来迟，请夫人恕罪。有失礼，什么意思？我不知您哪儿过啊，我这个失礼了啊，这是规矩，官场上规矩啊。这帮人走到跟前就站住了，尤其这夫人半天没说话，老半天的了，你是顾方顾先生吗？正是蜀吏顾方，半天没出声，就听了有人抽气啊。顾方愣了，也没敢动，心说夫人怎么哭了呢？就听夫人接着说，恩人快快请起啊。吓一跳，这才一抬头再瞧夫人呢，哎呦，不是外人，卖大饼江荣的女儿江爱娘啊。您快起来，是是是是是，站起来了，站起来就愣了，之前听人说过呀啊，说江爱娘啊跟了个有钱的主，跟了这个扬州一个大富商走了，当时自个儿还想了挺好啊，这也算是有一个好的归宿，怎么今天他又变了我们这个夫人了呢？这个烙大饼家的孩子还会变戏法啊，这个怎么回事呢？这就愣了。夫人擦擦眼泪，顾先生你也觉得纳闷是吧？啊，是我这没明白，您说来话长。怎么叫说来话长呢？他确实啊是跟着去扬州了，他不是跟着耿子爷一块走的，耿子爷是先去啊，回家之后好安顿一切，他俩人呢差了这么几天，后边的人哎才把这个爱娘接到了扬州。回去之后呢，耿子爷操办自己的婚事高兴啊，我这个岁数了又娶一小媳妇儿，尤其长得好看啊，又狗狗又丢丢的，太棒，大操大办。赶等到洞房花烛的时候啊，喝完酒了，一进洞房，新媳妇儿那儿坐着，红烛高挑，新媳妇儿还带着这盖头啊，这儿过去一掀这盖头，差点没吓死，里边坐着自己那大太太，这大太太有外号雌老虎啊，啊，坐在这儿，听说你要娶媳妇儿啊，你瞧是我不是？怎么呢？消息走漏了，大太太不干，好家伙，就在洞房里边把耿子爷这顿打呀，嘴巴子跟不要钱似的，噼里啪啦这顿打，打完之后问你服了吗？我服了，
你怕了吗？我怕了。你以后还敢吗？我再也不敢了啊！得了，把那丫头给我叫来吧。把丫头叫来了，爱娘吓坏了啊！这一进门不知怎么回事啊，哎，哆里哆嗦进来了。这母老虎瞧瞧他，嗯，我给你介绍一下啊，拿手一直梗着爷，这是你干爹，我是你干妈，知道吗？以后咱们就是一家三口，你就是我亲闺女一样。哦，孩子咕噔跪下了，参见干爹，参见干娘。母老虎乐坏了，哈哈哈哈，你才掉一大闺女啊！那什么，那个孩子他爹，给孩子拿钱。哎哎哎哎，耿子爷打掉了牙往肚子里边咽，本来说好了啊要娶媳妇儿，这突然间长了一辈儿，打这儿起一点邪心不敢有。可是这个家里边老有这么一个大姑娘也不是事儿啊，赶巧了，这个地方官呢有一位韩的人啊，家里边有太太，但是太太一直不生养，太太不错，不行啊，你再娶一个吧，啊，收个偏房。哎，消息传出来，母老虎说这是个好事啊，你看我们这儿有一干闺女，这一说呢，韩大人还挺高兴，见了一面就同意了，这么着就把她娶过去，跟韩大人俩人结了婚了。没多久呢，韩大人太太呀去世了，就把她扶了正了，她成了韩夫人。又过了一段时间，圣旨下来了，韩的人有打地方官进北京，这么着才一起进京。今天把这事儿一说，哎呀，顾芳乐坏了，这都是想不到的事情啊！啊，姑娘啊，哎呀，夫人呐、啊，我也不知怎么称呼您了啊，我给您道喜吧，这可真是好事啊，太棒了啊！我也是刚刚的进京，伺候着韩大人啊。您别客气，咱们这就是一家子了，我还准备最近派人去把我爹妈都接来呢。好啊，我也准备啊，那个给你爹妈送信儿啊，也好久没见了，我还说啊到北京接他们来玩了，这回行了，他更得来了，他姑爷姑娘都在，他两口子得来啊。派人去没多久，老头老太太接来了，老大饼的江荣带着老伴儿到这儿了。哟，摆了这么一桌酒饭，韩大人两口子，顾芳两口子，江荣两口子坐在一块儿，江荣很感慨呀、啊，哎，姑爷，我说句实在的话啊，这个事儿我真是没想到啊，我在道上跟老婆还念叨这个事儿了，说你说你玩你这人怎么能这么好呢？啊，您这份大恩大德我无以为报啊，就把这个事儿跟自己的女婿念叨了一遍。韩大人很感动，说以前光知道啊顾芳这个人为人正直，我可不知道当中还有这么一段故事啊。过了两天，韩大人呢面圣见皇上，跟皇上聊天，无意中就提起此事。皇上一想啊，天下还有这样的人，这可真是人中的君子啊，得了，破格提升，让这个顾芳做了礼部侍郎。顾芳还觉得不合适，韩大人你说这个本来我是您的下属，现如今跟您一样身份。韩大人说这个不叫事儿，应该的啊，你这样的人呢十万里也难挑一个，您能做这个官，这个非常的好，让大伙知道知道头上有青天。晚上咱们还得喝酒，咱们得庆祝庆祝。晚上又摆了一桌，坐了一块喝酒，酒过三巡，菜过五味，顾大爷把杯端起来了啊，回头看看烙大饼的江荣，江老太爷，现在不能喊江荣了，江老太爷老风翁，咱们认识这么些年了，现如今您是荣华富贵，我一直想问你，你老说你有一个愿望，说打小就有，一直问你你也不说，今天你得告诉我了吧，啊，您的愿望是什么呀？江荣乐了，端起杯来一饮而尽。嗨，我打小就有这个愿望，我们家祖孙三代都是干这个的，到现在我跟你明说了吧，我最大的愿望马上就实现，什么呀？我要到北京烙饼。